哦，二楼那架架可能要不得了，要重新换一个。我是如果乱点了，你过来我给你谈嘛。好大这个叶子。 哪有提光比了？太低了你！我跟你一样硬的很，我看到我那个黑青青的我都特别对了。 不，干得起啊！我是手机不通嘛，一直在那儿，我那手机不能没法的。咋不写字？我想唱了，还这个。好。你要给人嘛，等可能俺们是回点，回点，回点。要看见也可能吃点个的。真错了，麻烦。都可以打低点儿那个，我晓得。没必要打得太高。往犄角一上去，我就。
走在脚下那走。先把车开看，不管那么多。你再小些你都没用的，它都在地里头了嘛。比如说你这种哪怕买8公斤的都没用的，你要给出水。它始终在低低的嘛。那个尺寸放不放得进去哦？他说苹果的，我拿比回来了嘛。编织袋拿带一根出来。你就拿那个泡沫笔嘛，你撇掉。先给传出来。大了。折了那个地方。折了，你不是安个8公斤的都干不起。放小小一号的干起吧。 8公斤的都干不起。 哦，你这个我没搞懂老子那个设计的，你这个。那个流能得折哟。我和我比下跟车程已经比起去，你错了。那修个那个洗，不应该修那个台台。要修嘛，它要往那边的修，把的连起来。那里留那个小个地方。他还宽那么点儿就干起东西，他自个留那么宽个空空，那是我没搞得懂。而且那个排水的呢也排不下去，这个啷个排嘛？他就只有他只有弄8公斤的那种松下，那种松下比这个小点儿，我把车程大1个亿。我比一会儿来。我改天来，因为今天我的事忙不。要得，你改得来，你改得来。啊，去。反了。没得关系的。 8公升的要好，再安进去。哦，8公升的干行。没得关系的。我想一会儿来，好嘛？你把它弄起吧，把它弄起，我印个标准尺寸去。都是那个泡沫呀，我撇了的。哪块了？那块儿。拿来，我再去印一张，这个开不得玩笑了，这个背脊好漏一点。不需要印了，就刚刚那个长。我想我就弄娃给国内两个人大在家，没想到还有这个。那我给你把它弄起。弄起。这些要不要这些？那些不要了。这个弄来剪到的，这个弄来。那些不要了。不要了。不。你可以设计。没得关系的。来一点儿。好，反正。那是。